朋友们啊，还是拉萨比较暖和。然后呢，前两天咱救援呢，我这个绞盘它有异响，就像有沙粒子，像齿轮咯咯咯响。咱今天呢就把它拆掉，全拆开以后，然后看看里边到底是怎么回事，是不是缺黄油了，还是哪个部件坏了？现在你看。 就这样嘎吱嘎吱响，所以说咱们要把它给拆下来，拆来看看究竟是哪块的原因啊。朋友们，咱现在已经把保险杠撤下来了，现在看看这个绞盘，把绞盘拆来看看是什么原因。这个中冷啊，中冷已经刮歪了，现在呢把中冷往外掰一下，看看能不能掰动。 掰回来了，把中冷掰回来了，没事，它没有漏啊，不影响使用。中冷这个支架歪了，咱把它给它弄回来。这块还有一点歪，这个角度，这角度还有点歪。 这边是电机，咱已经把它拆了啊。这边是电机，这边应该就是一个变速箱、齿轮箱，因为这块有一个可以手动离合的嘛。咱现在把这个先给它拿掉，然后研究一下。这个就得用六弄扳手了。 没有拆过，也是第一次干。到底啥玩意儿坏了，只有拆看看才知道。别的办法没有，只要思想不划破，办法总比困难多。先干开，再说。 这个有点变形了，一会儿再整。先把这个齿轮箱给它打开，第一次整吧，咱先打开看看。我觉得应该就是这里缺油的事儿。 咱这样，先把它先把这个接上电，接上电以后，然后咱们看看单独电机它响不响。哎呀我操！麻烦那样的。让你们听那声音，这是控制线。咱把它给它破解开，看看到底咋回事。你就放这边就行了，我随时拽。现在咱要把这个拆了啊，哥们啊。电机咋样？电机很好听，跟新的一样。那也没事，那就这边。就这块的事。现在把它给干开。现在需要把它干开。油封这也不是，它这也不是固体油，
不是，它也不是液体油，是固体油，固体黄油，固体小黄油，没事的。所以油封最会用的吧。这面的油封好的，看这油封好的，这个放这边。哥，一会儿你把清洗剂直接递给我呗，哥。我拿去。啊。有打开的是不是？没了，用没了。这小垫儿咱不能整丢了，这小弹簧垫儿，上面都带小弹簧垫儿。那就是没电了。没电了，换一个吧。那就是电不足，你有充电宝吗？不是，你得把充电宝摁开。摁起来。你看它一摁开的时候吧，你把那个户外电源拿下来。户外电源把线拔下来，把户外电源拿下来就行了。因为这些废油啥不能扔地下。啊，你一会儿找带去。哎，停！好的。拿个笔画记号，你从哪儿拆的？还对上哪个螺丝？就这个。这玩意儿不分。分。这玩意儿不分，哥。分。这么的。就这个这呢吗？你跟准吗？跟你说，看着吧。嗯。那是上面啊。对呀，就对好这个是上面就行了。嗯，你做个记号，差一个螺丝眼，你按上对。好了，就把这个印儿对好这个离合子就行了。一个位置。哎，好像有水呀、看了吧？有水珠子里边。有。这行吗？可以冲着行。油泥，都是油泥。这里全是泥。这哪儿？哎呀，全是泥。咱们现在因为这油性太大啊。然后咱柴油不往出不方便往出放，用碱给它煮出来。哎呀，我再给你换一手套。你不用，来吧，你放。行。你看，听这声音，这声音。跟新的一样了，没有响声没有了，对，没有那嘎吱嘎吱响了，就电机声音。现在你感觉你回去顺畅吗？非常顺畅。好了，吃吧。